六四事件快將26周年，學聯傍晚時份起在銅鑼灣時代廣場外擺放展板及設置論壇，同市民討論六四事件與雨傘運動的異同。當年赴京的學聯領隊林耀強及前副秘書長岑敖暉亦都有出席。岑敖暉就話：上年雨傘運動遠遠不及當年六四的複雜。林耀强话：当年的学生组织入面，亦有很多矛盾和不同路线主张，这一点跟雨傘运动很相近。是有矛盾的，是有很多不同的意见的。好像我们的雨傘运动，亦都是有一些较激进、较温和，甚至是路线上不同的。